这是刚入咸阳那时感受到的气息，离我越来越近了。看来是有人来了。哼！叶枫，我带我儿来向你索命。 杀我儿，这就是你的下场。只可惜死得这么快，太便宜你了。<笑>我本来在屋里准备了毒丹给二长老尝尝，可惜你不太懂礼貌啊。看来你早就知道我要来，不过没关系。 有乾坤圣境在手，杀你就是在背道而驰。圣乾坤，斩！这宝贝好大的威力，得先避其锋芒，惊鸿动影。哼，你的招数太明显了。圣乾坤，断！ 宝镜变幻无穷，毛头小子，给我儿偿命！圣乾坤散！没抓住！好诡异的阵法！就算用了宝物又如何？少爷不是我的对手！你有我的弱点是近战，荒谬！老子近战还没死呢！ 混蛋，圣乾坤，回！死在梦里，便宜你了！撵我！哼，我不光撵你，我还要杀了你！ 叶枫不敢的，好好尝尝，我还给你加了点料。哼，雪莲花，这么稀有的玩意儿都能弄到，看来萧玄野心不小啊。哼，叶枫，大半夜的。 你来干什么呀？我睡不着，瞎逛，看到有可疑的人往这边来了，可惜我修为不够，把人跟丢了，所以就先来看看你有没有出事。你看到的人是他吗？别叫，明天给你看场好戏。这次将大家召集来，就是想问问诸位的意见。 这丹圣叶枫究竟是信还是不信呢？自然要信，他医术高超，我可事亲眼见过的，肯定能治好太爷爷。是啊，死马当活马医，事关老太爷的性命。三弟，这么说，未免也太不孝了。那布衣。 不好了，不好了！叶枫他出事了，谁杀的他？啊！你怎么知道叶枫出事就是被杀了？不是叶枫出事了，是叶枫把洛少爷给杀了。什么？啊！洛儿，我的洛儿！ 叶枫，叶枫，滚出来！二当家的怎么还在演啊？好好的赌约不少，非要自己儿子来送死，那我也只能成全你们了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，但你杀我儿，我必不能让你活到明日。如果我没记错，二叔可是碧丹巅峰，叶枫怎么打得过？不行。
实力还不错，不过就凭这点实力能搞到血灵花，还差点意思了。二当家，你背后的靠山是谁呀？多罪，段天堂。看来我还是对你太客气了。血脉之光。二哥，你不过碧丹八重，怎么可能接住我的段天掌？不可能的事多了，二当家多见见世面。你的毒药品味太低，把人迷晕有什么意思啊？我加了点料，让他既动不了，还保持清醒，留口气让你们父子相聚。没想到啊，没想到，你还真让我看了出好戏、啊。爹，洛儿，你，洛儿，洛儿，哼，看我做什么？虎毒不食子，拿儿子挡刀的可是你这个好爹爹。我杀了你！放过二哥！放开！我要给洛儿报仇！这些小辈们都看着呢。事已至此，先让洛儿安息吧。叶枫，这笔账不会就这么算了。你能打得过我再说吧。你没事吧？没事，你今夜去老太爷的房间看着，不要出来。为什么？晚上你就知道了。老头子果然把乾坤圣境藏在这儿，叶枫。你今夜插翅难逃，二哥，闪开，不然我杀了你们！二哥，乾坤圣境虽是萧家秘宝，但连老爷子都无法驾驭它毁天灭地的威力。你拿了它，万一伤了自己，得不偿失啊！与你无关，闪开！二哥，萧家守护圣境这么多年，不能让你带走它。你把东西放回去。我当什么都没看见。哼，要拦我，那就都去死。